各位大家好，今天来介绍 FreeCAD 的实体物件的绘制。首先开新档，空白档案，新增可编辑部位，然后新增可编辑物体，我们按三次，产生 body 01 body 002。那我们开始创建一个草图，SY 平面 ，OK。绘制一个矩形，点选两个点跟中线，按下 S 对称，点选上下的点。跟中线，按下 S 对称，点选两条边线，按下一、A、B、C、D 的一相等，点选上面的线 ，Shift 加 H 给定距离基数，随便给它61。在荧幕上容纳整个内容，或者是按 F。那这样好的话，我们就，这是我们第一个草图，我们先 close。那我们来看，它，因为我们刚才有创建三个实体，就是三个物体，可编辑物体，它会在最后一个。那我们现在点选草图，右键。移动物件至其他物体，物体就是我们的 body， 那移动到 body， 这是我们第一个，这个就是它有所谓的物件的一个关系的部分。那为什么会有三个？那等一下我们就分三个作图的方式来看。那我们现在继续点两下进入我们的草图。那我们直接给它，我们先离开好，然后作用中的草图现在是在，作用中的物件现在是在002，那荧幕可能会看不太清楚，自己在练习的时候会看到它有一个浅色的。那假设我现在直接在这边。按填充，它会跟你讲说非可编辑的物件，那直接，所以说我们要点选我们的 body， 按右键，然后切换那一个执行，就是动作的 body 实体，就是把它切换到这边。那现在再来填充，那就会正常的填充。那我们假设给它2，填充2，那我们可以切换视角。那目前我们现在下一步要来这边挖个洞，那挖个洞我们一定要先给它一个新基准面，那基准面有，假设我直接按新基准面，它会告诉我，它会在下面，那我现在可以去设定我的基准面，我要在它让它在上面。它就会有配的面6 ，OK。那这个是基准面，是涵盖在这个配的实体的这个面上。那我们直接，那我们现在再来画一个草图，就再开一个草图，点这个，画个草图，那我们画一个圆。然后 Shift R 给它25，半径给它25 ，Close。那我们现在让它凹陷，直接凹陷。那一样给它就是可以向上字面，
就点选我们的面。那再来，一样点选我这个基准面，再创建一个草图。那我要画四个圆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先不用所谓的特征环状符，那先给四个圆相同的半径直径，先一哦，让它相等，然后给它 R2，shift R2，那我们给它2就好了。那再来，我们要让它是互相对称，点这两个点，再点中间这条线，按下 S。点这两个点，再点这条线，按下 S。点这两个点，再点这条线，再按下 S。那我们先要给它那个距离拘束，点这两个点，然后 Shift H， 啊 ，50， 给它名称，因为我们下一个距离条件要给它。那假设我们直接给它 D1 好了。OK， 好，这个要注意，这个是红色的 50， 那我们现在给它这两个点垂直，好 Shift V， 那我给它关联性，按 C，Constraint D1， 确定 ，OK， 好，它直接就50了。那因为我这边对称，这边对称，这边对称，它就变成完全拘束之草图，好。Close， 然后我们再凹陷，一样给定到面，向上至面，中间旋转向上至面 ，OK， 好，切换师傅，那这个是在同一个 body 上面去取得一个基准面，那这个基准面我们可以先关掉。那我要在上面再长一个，但是我长出来以后，它倒角不要跟它一样，就是它是变两个物件，我就不用再去另外再去把组合件加进来，所以说我们会有第二个 body001， 好，那一样我们现在就是，我们现在在这边，那你可以点到我们要的，好，让它动，大家可以去鼠标去点点看，这边有个浅浅的底色，那我一样就是。这是作用中的，那我现在要取得这个为参考，我必须要把这个目前这个物件要加到这个 body 来啊，所以说我们就用到这个功能哦，建立新路径面。那我现在是选取整个建立新路径面，那。在练习的过程中，可能大家会不一样，因为我现在已经把它作为是我的作用中的，所以说它的动作就会加到这下面来。好，那我们先 OK。那假设我现在是在这边，我现在在 body， 然后我点选这个，它就会加在我的 body 这下面。好，那我们先不要离开。那我先把第一个 body 的这个实体把它可见性切掉。那我们现在到一样切换到第二个，就是 body001 哦，为我编辑中的，就作用中或是动作中的。那我现在已经有这个参考的一个路径面哦，或是路径实体，那我可以点选这边，给它草图哦，这就是我的参考面，就变成是。上面的 body 的面，它直接复制，类似复制，应该算是复制过来，哦，类似会等比例的变化，就是我前面这个实体变化，后面也会变化。那我们现在来看说我们后面怎么去画。那假设我第二个物件
一样要跟它一模一样，那我不用去再去标定尺寸，那我可以去给它做参考，哦，几何相连之边。那我再来画一个矩形 ，OK， 那我现在要让它点重合 C 或者是这个哦重合矩数，点重合 C， 好，那就完全矩数。那我先，一样我。需要这个圆圈圈，所以说我要参考到这个圆圈圈。那我画个圆，那这个圆跟这个所谓的参考的圆线，那我们用相等的方式，不要用相切的，哦，我们用相等的，然后 close， 然后填充长料，哦，给它死 ，OK。那我们切换 body 的可见性，哦，就是第一个物件，它在下面，我要再把它切换掉。那我们现在因为有这个参考的路径，所以说我们可以去看到参考路径。那重点是我在参考的过程中，我现在假设我要在这边再画一个，那我要去建立一个平面，所以说我可以点这个让它变绿色，再点新建，哦。一个基准面，它就会建一个基准面在这边。那你说，哎，那我要画跟下面一样的圈圈，然后就四个洞，哦，这我们已经点到面了嘛 ，OK。那我的本体这边我要让它看不到，哦，空白可见性切掉，那我在这边建立一个草图，那我还是会看到这个平面，那我可以把这个。基准平面先关掉，那我一样要去做参考，那参考一样在要在这个可编辑的物体里面，哦，我们参考不到 body， 也参考不到 body 002，哦，那我们现在一样就是先给它，参考到这四个圆，那我们一样右键，然后画四个圆。那四个圆先让它相等，或者是直接五个圆一样，就直接让它相等。那点这点，点这点，按 C 或者是共点，然后又重叠。哦，点这点，点这点，共点，点这点，点这点，共点，点这点，点这点，共点。哦，它也是一样是完全矩数之草图 close。那我们再把我们刚才的 pad 001切换显开。那我现在是要做凹陷，那我一样是要，假设我一样是向上至面，哦，那点这个面，向上至面，假设是通过全部 ，OK， 好，哦，这样就好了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差异变化，哈，哦。那因为我现在是用参考的，那我现在来开我们刚才的最前面，我先把它切换可见性切掉，最前面的。哦，那我先把我们的正方体把它变成81，哦，那直接 close 来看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可见性打开，哦，我没有去改到其他的，也没有去设所谓的关联，但是我是用参考的，所以说就是我用到这个新增新路径面，就把整个实体
参照过来，哦，就是当我这个前面实体一变更，我参照的线，哦，应该算是物件了，哦，点或线跟着改变，我就会跟着改变，因为我是用参照的，我不是用尺寸，哦，所以它这个就会自己会去做变化，哦，这个就不用去说像我们设一大堆关联性，哦，那这个是这个部分，那我们先来再往下。那假设我现在要继续在旁边再画，那我们可以先不管它，直接好。那假设说我直接在那边建立一个面，那这个是在我的8001下面。那我把它移动到，啊，这个不能移动，啊，错了，我们要先建立一个这个，然后再参照到下面去。好，先作用中在这个，那我参照这个平面，那我直接 OK， 然后。这样子也是错误的，所以说还是要有一个参考的面，那一样就是点这个，那我不要整个，我只要这个面，那我先，我现在作用中是在 8.002， 好，那建立新路径面，好，那这个就是会有所谓的相关联性，好，就是。多利用，OK， 这是 OK。多利用那个建立新基准面，或者是建立新路径面。那这个目前是8.002，那我直接点这个建立草图，好没？没有点到。好，点这个建立草图。先把它关掉，点这个。我要选取中，要不然就是要编辑它。好，点，都不要，我要点这个，然后建立草图。那当有出现刚才的，我先关掉。那像我们刚才这边打开，我点这边，那假设我按草图出现这种，代表说我们点的是被编辑中的，代表说我们可能点到这一块了。就是我们可以可见性把它切掉，再点这一块，它跳下来，然后再是不是不小心多了一个草图？我先把草图先删掉，我们再来一次，点这个新建一个草图，好，那这边一样，我们就可以去参照，因为这个是在我的8.02下面，那一样是参照。好，那这个就没办法参照，因为这个是我的 body， 好，那我并没有把它连接到这边，连接路径到这边来。好，那一样，我画个矩形。给它垂直距离，啊，给它水平距离 H， 好，假设给它12。这边也给它12，好，我们先不用对称。那我这个点跟这个点要相切，这个点跟这个点要相切，哦，完全拘束 ，close， 然后我们填充，哦， 10 OK， 好，那我们可见性把8.1打开 ，OK， 好，就这样子。那我这边假设，因为我现在是在8.002，我这边新增草图也可以直接进来，那这个在配的002下面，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哈，
OK，close，那我能不能除掉？哦，可以除掉，因为我是在这个 body 里面。那我们刚才在练习的是，不同的 body 就不同的物件，如何去给下一个去做参照哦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一样是要做参照，所以说这个草图先删掉好了。我们先新增一个点，哦，刚才是都是面嘛，先增一个点，新增基准点。那我要点这边这条线，那这边有选项中心，哦，那我要边的中心，它就会有一个点在这边。那我一样再点一个点，好，那一样是选中心，好，这个点就在中心这边，一样按 OK。那我有两个点了，那我再来，绘制我的草图，点这个 Pad 002，好，那如果习惯，你也可以习惯再给它新增一个基准面，哦，因为很多时候，有些时候不新增基准面可能会绘制错误，或者是发生错误。那你像我们刚才在测试的话，就是直接开草图在这个物件上面。那我一样就是给它，先给它一条建构线，点不到，点不到，为什么点不到？我要先去参考它。因为它这是一个外在物件，变红色的。这样我才可以去点到它，要不然它只是一个我的新基准点，但是我没有去参照到它。然后它是这两个是物件，那画一个建构线。哦，然后画两个圆。我们可以直接就让它在圆上面，好，然后两个圆让它等长，A B C D 的一，然后给它 R，Shift R，2，对最边边的距离，好，这是 Shift H，假设给它7，OK，好了。然后这边跟这边对称，那因为我们是参照平面，那平面可能会改变，那一样就是对两个点，然后给它7。哇，这个是按照个人的绘图习惯，那慢慢要去适应新的绘制方式，然后养成自己的绘图习惯。然后 close，凹陷。通过全部，OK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来看说这是两个物件。那我现在是在物件啊，body 002。那我先回到所谓的 body 001。那我先做所谓的导演角，哦，点这个边，Ctrl 按住，哦，两个变绿色。那导圆角，那我给它5，OK，好，那这个，因为这两个是不同的物体，哦，它就会分开。那我们再继续往下做，等下会有那个两个 body 的一个布林，延吉，那点这两条线，那我这个我还没让它到下面来，能不能做？不能做，哦，所以说有些时候就是习惯性的部分，哦，那再点这个，再点这个，Ctrl 按住，再点这个，再把圆角给它2，哦，所以说就是要看，那我现在这两个是分开的 body，那我要怎么让它合在一起？哦，这边有个，直接点这个跟这个。哦，body 001跟 body 002，然后这边有个
含两个以上之物件之布林运算，哦，它就会把它合在一起。那合在一起以后，哦，这个可见性要先把第一，哦，先切换一下。那我现在是，好，先 OK。那我现在一样是要点这条线 ，Ctrl 按住，点这条线，我一样是要导圆角。好，那我给它5。五会去碰到，五会去碰到这个圆圈圈，然后这个我们的圆洞。那基本上的话，可以去习惯一些数字键，零一二三，零一二三四去切换。哦，那 F 的话就是缩放。大概介绍到这边，最主要就是要有物件，然后要去习惯，就是我要去编辑，假设我要编辑 body， 就要去切换到这边让它作用中。哦，那这个是所谓的物件的一个模式。那其实它，你看它是，分开，但是它已经被我们布林连接在一起，但是它是所谓的在变成 body 002，因为我们是刚才是作用中在 body 002。大概是这样，那后面的话，下一次再介绍一个，就是直接0.16的习惯的画法，反正就是一直往上画，一直往上画。啊，这个是比较方便的，就是我可以直接去编辑第一个，那其他的假设参照就是跟着都一起改变。那像我现在再来确认一下，那我现在把草图一，好，我把它改成61。那是不是全部都缩小了？那我把草图一改到121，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就是因为我们是有参照到这个边扩展出去12，扩展出去7，所以说我不用再每个去改。哦，就类似组合键的部分，但是它这个是全部都合在一起，它是三个不同的物体，哦，但是我们的其中，那我们也可以再把这两个合在一起 ，OK， 然后就是一个变成一个物件，那我就另存新档，哦，到时候就可以把它这个当成是一个零件档，哦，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